天微亮，灰灰的天空，推开窗，有对老夫妇静静地站在海中央，手牵手等待着日出，那身影如此的渺小，却比无限的海洋更令人感动。Remember, 昨夜下了一场雨，海水看来很平淡，天气会好转。I love you, 爱人需要很勇敢。阳光很暖，融化了怨恨和不满。如果我们也能这样，那样坚强勇敢，也许可以相伴到老，这条路好长。又是温馨啊。